哪里走？好狠辣的手段！若不是亲眼所见，我绝对不会相信这是出自一个才开始修炼不到1个月的修行者之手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我只是一个负责来杀掉你的人。你已经不行了，再这样坚持下去，只会让你在死之前更加痛苦。公孙小姐，没想到这辈子还能在这里见到你。来我这的人问的都是些见不得光的事，像你这样身份的人出现在这里，想来要问的一定是对你很重要的事吧？白山水是否在跟你交易孤山剑藏？原来公孙小姐也对孤山剑藏有兴趣，只是我很好奇，你要孤山剑藏做什么？于氏的规矩我懂，上大小姐的问题，我可以选择不回答。这10年，我们都过着那种暗无天日的生活。公孙家在10年前是受害者，我们商家又何尝不是？只是现在的大亨，早已和10年前的不同。你要孤山建造，是为了颠覆现在的大亨，还是为了剿灭巴山剑场线下仅存的几把剑？毕竟当年公孙家族的覆灭，与那个人脱不了干系。你不要管我想向谁报仇，总之你不能把消息卖给白山水。我想你可能是误会了，
于氏虽是做生意的，但生意除了买卖人，还有中间人。我这里并没有孤山剑藏的消息，有消息的是白山水，只是他不肯卖我。将军，那位少年已经投奔了白杨洞，但每晚都会回梧桐落。那就让他死在梧桐落。去，怎么了？徐氏上次车轴修的不是很好，再加上一路赶得有点急，所以便出了些问题。这么晚了，还会有修车的地方吗？应该不会有了，不过明日我便可修好。那我便在这里下车吧。好。如您所料，梁连准备对2层楼动手。如果他真的动手，那说明我的推测并没有错。锦灵堂背后的人就是梁连。最近确实有点虚啊。哪里走？好狠辣的手段！若不是亲眼所见，我绝对不会相信这是出自一个才开始修炼不到1个月的修行者之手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我只是一个负责来杀掉你的人。
你已经不行了，再这样坚持下去，只会让你在死之前更加痛苦。你还好吧？死不了。拿着。你怎么会来这儿？我刚检查马车，发现是人为破坏，我料定你有危险，所以我前来。多谢救命之恩，我欠你一条命。兄弟客气了，我去看看。千万别动！在神都界和金天寺到来之前，尽量保持这里的原样。连我这样的小人物都要派这样的阵长来审，大鱼一定藏得极好。告诉王太虚，如果别的地方没有发生什么意外，让2层楼的人尽量不要参与今夜这里发生的事情。你也不要让人发现你参与了今夜的事。好。你要去哪儿？回家。禀将军，人跑了。什么？3日之内，王太虚必须死。若王太虚不死，你应该知道怎么做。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，我怕下一次就直接给你收尸了。我知道，想一舍不得我死。少跟我来这套。我好不容易才强撑着走回来，你能别跟我置气吗？你还知道回来？你要是早点回来，我拿孤山建藏，确实是为了恒王。我们的目标一致，是一路人。既然我们的目标都是恒王，为何我从未听闻你对恒王有过什么动作？我的修为不够，哼，这不足以说服我。你要我怎样做才肯给我？除非你用实际行动向我证明你不是恒王的人。你叫什么？你去白羊洞才几日，就惹出这样的事情？今日让我奇怪的是，那位蒙面的修行者从一开始便言语伪装成收钱替人杀人的杀手，可我很肯定，他是来自军中的修行者。他完全有能力杀死我和周三行，而且他也不是怕死之徒。只是呢，
他从一开始便不愿意受伤，束手束脚的急于逃离。若不是一开始他给他自己加了这么多的约束，我们也不可能轻易的把他给杀了。只有一些身份特殊的人才会有这样多的顾虑，因此我猜测他和他的主人应该是来自于大恒王朝的军中人物。如果这件事和锦灵堂背后的靠山有关的话，我现在更担心的便是王太虚了。小姨怎么还偷袭呢？不分散你的注意力，怕是隔壁都听到你的叫声了。好了，你的肋骨已经归位了。还是小姨心疼我。疼死我了，小姨。丁宁如何？人倒是救下了，但是我们都受了伤。我稍好一些，他伤得很重。救下就好。楼主，粮仓楼的兄弟一夜之间死伤无数，各个据点也都被突袭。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呢？让兄弟们分散先藏好，不要露头。明日我要离开这里。师兄，师兄，丁宁昨天夜里差点被人杀了啊！王太虚派人捎来消息，暗杀他的人为首的竟然是个真元境的修行者。丁宁断了2根肋骨，受了些伤，不过这小子还算争气，竟然和只有炼气境的周三省联手，杀了那名真元境的修行者。好。这小子还真是给我白羊洞长脸了。哎，师兄，这也是光彩的事啊！白羊洞已经很多年都没有过让我高兴和让我脸上有光的事情了。好不容易有一个半日通玄，甚至可能1个月炼气的弟子，昨夜差一点让人给杀了。不行，我得出关。要不然他们还以为我死了呢。白羊洞的马车已经等在门外了。小姨，今日情况特殊，我得赶快回白羊洞，没有办法为你煮粥了。粥我已经煮好了，再惹事就别给我回来了。谢谢小姨，我知道了。其实我不是很饿，我先走了。真的没说。
兄弟，伤势如何？还行。好，兄弟，上车。慢走啊。包子，真香！看一看。包子。给。挑挑吧。既然这么惨，看来你没有比我好多少。很惨呐。跟我一起打天下的几个兄弟，能够在我死之后撑起2层楼的，昨日夜里全部死了。现在只有你和我活着。看来，锦麟堂背后的那位军中贵人并不甘心。只要撑过这几日，我会让他为不甘心付出代价。今日恐怕比平日还要急一些，请快一点。诺。是。都让开！叶四手。这么些人。很可怕呀！这么严实。虎狼军，果然是两脸。这么多人盘查，会否与昨晚的事有关？如果真的是和军中贵人有关的人，说不定会设法杀你。看来不只是风鸣内守军的例行盘查，今日很有可能会交代在这里。等下我如果要出手，你便不要跟着出来。我未必会帮你收尸，但我会设法帮你报仇的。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这是白杨洞的马车。白杨洞的马车也要接受力检。这是神都监出具的文书，为防意外，一路无阻。这份文书无效。无效？为何无效？因为我是段之秋，西门军士统，封赏100户，恐怕不是你能约束的。我认得那个人的眼神，昨夜暗杀我的人就是他。看来锦麟堂背后的军中之人不好对付。里面的人出来！我昨晚和他交过手，他的修为已经到了第5境，绝对是军中强者。我现在身负重伤，想来是逃不过这包围，你要做好准备。我倒要看看谁敢为难白杨洞的人。你想必就是白杨洞的洞主薛望虚吧？即便你是白杨洞洞主，也没资格插手我的检查。
这位军士是刚刚回到风鸣吗？白杨洞已经归了青藤剑院，你不知道吗？师傅说的对，他应该是刚从外地回来的。这位军士，白杨洞已经归了青藤剑院，你处处针对白杨洞，难道是对王后的旨意有所不满吗？王后岂是你们挂在嘴边的？我倒要看看你们有什么实力可以说这样的话。师傅，这……这是半山镜。娘娘，这是半山镜。我大恒，这是高手如云。天下归心我王，指日可待。师傅，你怎么了？来，好，怎么样？身体如何？有点虚。师傅，你还好吗？老不以筋骨为能，回白杨洞去。师傅，徒儿不解，这白杨洞山岭众多，您为什么偏偏选了青藤剑院这一座？反正已经合并了，别想那么多了。狄院长不会介意的。薛望虚这个老匹夫，怪不得他们胆敢聚焦灵脉违逆王后，原来是仗着七境才有恃无恐。这个薛望虚故意在祭剑试炼前从我青藤剑院这里引聚天地元气，他这是在向我们青藤剑院示威。
多谢薛洞主救命之恩。哎，你不要谢我，要谢就谢他。若不是他半日同玄，又做出这么让我脸上有光的事情，我绝不会出山。你今日表现不错，我很满意。谢谢您的满意啊。哟，这次你好像伤得不轻啊。现在距离青藤剑院的祭剑试炼没有几日了。您是担心我抢不回那条灵脉吗？啊，我对你很放心，你是个知分寸的人。你和白杨洞很有一些渊源，你可以在我的后山多住几日。多谢洞主收留。丁宁，丁宁，你真的是那种了不起的怪物。那2本笔记对你有用啊？我应该可以很快突破到第3境。对你有帮助就好。那日你在山门口帮我说话，我也算是不欠你什么情了。什么叫你也不欠我什么情？我在山道上为你随口说上几句，和这个能相比吗？这种修行上的事情，你这样的帮助可是帮我节省了7年的时间，甚至还不止7年。或许你觉得你是白杨洞的弟子，和我青藤剑院的弟子天生疏远，但我不管这些。哪怕你现在不把我看成朋友，我也必须感谢你。你和我说过你身体上的问题，我知道你的修行比起一般人来更加紧迫。如果你需要增加进境速度的丹药，一定要跟我说。如果你真的要帮我，你就不要告诉任何人，那2本笔记是我帮你挑选的，包括你的父亲和你的师父。为什么？修为进境快，恐怕就要引起很多不必要的麻烦。如果一个修为进境快的人，还被人知道对于修行典籍有很强的理解力和直觉，那麻烦就会更多。你也知道我没有多少时间，我没有时间去被人利用。对我而言，我需要把所有的时间都花在修炼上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发誓绝对不会告诉任何人。末将梁连参见王后娘娘。本宫告诫过你，即便想从市井之间吃下2层楼那块肉，也不能用这样简单粗暴的手段，太令本宫失望了。那只是个意外。那不是意外，那是你自己的选择。要不是你连王太虚身边的9四小儿都想杀，根本就惊动不了薛望虚。你也不想想，这薛望虚要是那么弱小，早在风鸣消失了，还需要把白杨洞并入青藤剑院吗？是你自己太想斩草除根，所以才导致你最终的失败。可末将以为，斩草本身便要除根，只管自己眼前的事，却忘了，任何风鸣的修行者都是我大恒的宝藏。他们即便要死，也要死在沙场上，而不是在你这种阴谋里。此次你来是为了封侯，但你要知道，封侯的人选可不止你一个。你这样无端的失误，一定会给很多人落下话柄。末将知错，愿戴罪立功。封侯之事，还有劳娘娘为末将多多筹谋。
机会还是有的，但首先你要自证清白。清白？也不知你现在对风鸣的事了解多少？独孤侯和宋神书之死都指向那个人的传人。你曾经是他的车夫，又与他亲密无间，难免不叫人怀疑。可娘娘明白，不可能是末将。现在叶策冷在查这个案子，他已经开始怀疑你了。本宫好心提醒你，与其争辩，不如多做些实事证明自己，要不然，那些画饼都会成为你封侯的绊脚石。退下吧。谢娘娘指点，末将告退。将军这是为何？我倒要看看那名酒铺少年，到底是何许人也。哼！叶策冷，你干什么？我刚从宫里出来，与你所查之案无关。你疯了！光天化日之下，将军和叶司守公然过招，有失体统吧？我怀疑梁将军是凶手，才出手示招。本将军刚回风鸣，不知沾染了叶司守手中哪桩命案。宋神书和独孤侯皆死于那个人的功法。本官不知道梁将军具体沾染了哪桩命案，还是两桩命案皆与你有关。哼，当年你我都曾跟随于他，若只论功法判定嫌疑，岂不儿戏？更何况众所周知，九死残是没有传人的。但魔师剑法若我会的话，叶司守，你也脱不了嫌疑。哼，那梁将军，你是会还是不会？好了，两位不必再相争了。我们都是为了大衡做事，相互猜忌，相互敌对，让这些百姓们看笑话吗？我与他不同。叶司守是指自己的心，并不向着大衡。我一心向着大衡，你却只想封侯。那日梧桐落那7具尸体都是你的人吧？哼，难道这江湖纷争，你们监天司也要管吗？况且这与那个人传人的案子无关吧？是吗？
如果这江湖纷争的背后有庙堂的人参与，我们神都监也不会坐视不管的。好，那我倒是要建议你们神都监和监天司一起联手，把这案子查个水落石出。今日你和他交手，未免太过莽撞了。公报私仇，对你没有好处。我没有公报私仇，梁莲确实有嫌疑。是否有嫌疑，你自己心里很清楚。到底是为了这个案子，还是为了那个人？微臣恭贺我王破入8境7天，我王万年，大恒万年！我王万年，大恒万年！臣妾恭贺我王出关，我王可成了破入8境的天下第1人。王后，真的有人会练至第9境，当真会有人长生不老。小姨，青藤剑院的祭剑试炼在即，我不能回来了。
此次魁首可得轻之欲破，此物与你修炼本命剑有异，我必尽力争取。记得吃粥，勿念。叶策冷这是公然挑衅，偏生陈玄插了一脚。将军息怒，属下倒是认为陈坚守出现的正是时候。将军对付2层楼本就属于公器私用，王后已然不满，若再与叶司守较真，恐怕会令上头更加心烦呐。将军可有想过，王后为何召您回来？自然不只是为了封侯，风明水深，王上召叶司守回来，王后便召您回来，与之掣肘。朝堂需要像您与叶司守这样有分量的剑，可朝堂绝不允许自己手里的剑太露锋芒。可王后能对我不满，那王上也不一定对叶策冷全然放心。毕竟若论出身，我们与那个人都脱不了干系。将军明鉴，所以您更不需要与叶司守较真。若叶司守先您一步沦陷在朝堂的争斗中，势力一旦失衡，反而对您不利。那我便任由叶策冷这样肆意挑衅。您在风名立足的根本，永远是您自身的强大。若能为朝堂立功，哪怕不能封侯，也可以在关外镇守一方。属下听闻，云水宫的白山水今日会在狮子巷附近出没。朝堂一直以来都在追查孤山剑藏，将军可由此下手。若真能立功，侯位便是囊中之物。好，如此，便从孤山剑藏下手。你说白山水出没于狮子巷？倒未听闻白山水现身，只是查到了云水宫人的踪迹。梁将军这几日已派人前去埋伏。这梁莲倒是急于立功。孤山剑藏确实是个好东西。把消息放给叶策冷，2队人马一起查，务必给我拿到。诺。孤山剑藏的消息传了许久，何须2队人马大费周章？我王欲得天下，多以利器在手，岂不稳妥？更何况咸墨离3国都对宝藏虎视眈眈，我王甘心相让？自然不让。可王后远调梁莲回来查案，寡人不解。我王闭关时出了2桩命案，一桩是经史库的宋神书，还有一桩是独孤侯。王后是让梁莲来替补独孤侯的位置。臣妾与立相确实拟了一些人选，论军功，梁莲的确符合。只是王上，方才说的那2人，皆是死于那个人的功法，他似乎还有传人。我已炼至第8境，纵使他本人前来，又有何妨？云水宫的人出没在狮子巷，消息是否属实？近日，梁莲的人在那附近探头，梁将军之前的举动令王后很不满，眼下正迫切地想立功。既然不止一组人马出没在狮子巷，想必云水宫的人定在那里出现过。云水宫白山水手握孤山剑藏，这一传闻很早就有。且不说消息是否属实，即便是真，梁莲查案也绝非为了立功这么简单。大人的意思是？
传闻孤山剑藏蕴含的力量可以颠覆整个王朝，剑藏一出，必定引发天下大乱。梁莲有很多戴罪立功的选择，可他偏生选择了这一种。谁又知道，他想获此宝藏，背后的用心到底是什么？大人的意思是，梁将军求孤山剑藏之心不纯。梁莲野心勃勃，绝非善类。云水宫人出没在狮子巷一事，可还要查？盯紧梁莲。诺。您看看吧，这不贵的。香党，爵士的雨伞，自家酿的酒，看一看啊！明日再见。尝一尝嘞，看一看了啊！谢谢。好，漂亮的。是不是啊？好，再来啊！好的，拜拜。云水宫的那名男子，每日这个时辰就会到对街用饭，手下已安排好埋伏，将军静候便好。包子，慢走啊！哎，客官吃点什么？4两面配一壶酒。好的，您稍等啊，马上就来。将军，他出现了。哎，吃包子喽！他不重要，白山水不出现，便不要妄动。有。客官，你的酒。哎，吃包子喽！来挑一挑，看一看啊！这个筐不错。尝一尝嘞，香喷喷的包子，看一看了啊！刚出炉的包子啊！哎，香喷喷的包子了。哎，客官，你的面。闪开！闪开！都闪开！我背本无征，奈何你们偏不放过。果然是云水宫的人。大人，梁莲不动，你我不动。诺。上，动手！终于来了。
白山水，快走！我若走了，你怎么办？你别管我，快走！追！叶策冷，追！诺！追！诺！诺！白山水，梁大将军，不知道放跑千国大逆一罪，够不够判具5刑？大逆白山水，死到临头还敢口出狂言，不自量力！是吗？我看死到临头的人是你吧？等到将军行刑那日，白某必定前来探望。听闻先生手握孤山建造的线索，在下海外游历多年，亦听到不少相关的消息。不如我们摆脱官兵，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好好聊一聊。叶司手倒是很懂谋略嘛，可惜了这一身本领，却成了横王的走狗。先生言重了，在下自始至终只是效忠于大横罢了。叶策冷，难道你也要造反？他入水如游鱼，你这么做，只是徒劳。将军，你很聪明，但这是靠实力说话的地方。将军，你比约定的时辰到得要早啊。白山水逃了，现在只剩下他一个，自然要确保万无一失。将军留人。若白山水一逃，即便将此人缉拿归案，依旧免不了被上面责罚。放了他，将军可为自己留条后路。什么后路？将军，我们从关外的死人堆里爬出来，
好不容易爬到现在这样的位置，以往所做的一切，不就是为了将自己的路掌握在自己的脚下吗？请将军三思。你的意思是说，若封侯不成，与其吃力不讨好，倒不如把力气花在自己的身上。将军平日里不就是这么教导我的吗？你的决策很对，放了他，我才能多一条路。你手里的东西可想好卖给谁了？卖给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现在的局面是我乐意看到的。梁莲将樊卓放了。你看，现在这件事情变得越发有趣了。搅浑风鸣这潭水，究竟对你有什么好处？我为什么一定要得到好处？千国大势已去，复国早已无望，但只要大衡上面的人不开心，我就很开心。那这桩买卖你还做不做？做，当然要做。那便说个价钱。据我所知，现在可不止赵四这一方想要孤山建造，所以你不该向我来问价。你想价高者得，生意上面你倒是学得很快。过奖。于是做生意向来以诚信为本。方才赵四先生说手里有足够的筹码，现在我想听听是什么。当日我在师弟住处祭拜时，找到了他这3年来一直追查的孤山建藏的秘密。他曾说过，有朝一日他不在了，要我一定去帮他收拾遗物，其实是让我帮他取回一样东西。我相信，这一定是孤山建藏的第3个线索。既然你手上的筹码足够分量，你为何不现身交易？因为我无法确认白山水现在的立场。你怎么会知道孤山建藏？在大佛水牢里关押着一位十分重要的犯人，这10年来，王上一刻不停地在审问他关于孤山建藏的下落。他是谁？那个人是巴山剑场的旧部，所以你还是不要知道为好。各位侯爷，大家齐聚一堂，像今日这样的场面，平日可不多见。方侯，你位高权重，一定请王上做主啊！眼下有关那个人的传人流言四起，独孤侯已逝去多日，又是死于那个人的剑法，想来这个传人真的存在，且就在风鸣。当年是我等提出要将那个人击杀，为的是替我大衡除去一个不安分的大逆。如今他有传人归来，
明摆着是要拿我们11侯开刀嘛！是啊，独孤侯便是个先例。一个小小的传人，各位侯爷不必惊慌吧。我等一心为恒，如今身陷为难，朝廷却迟迟不将凶手缉拿，叫人如何心安啊？是啊，对呀，这不压心啊！八戒，恭贺我王破入8境，我王万年，大恒万年！传人一事，寡人已经知晓了，不足为惧。我王所言甚是。我大恒已安定10年，今日我王有突破8境。区一个传人，确实不足为惧，但是我王强大，百姓仍弱小。那个人的传人，又率先拿独孤侯开刀，直指当年之事，难免人心惶惶。今日我大恒11侯齐聚王宫大殿，真的是为了担忧民心吗？还是为了尔等自己？想当年，尔等逼着寡人杀掉了梁京梦，大恒安定了10年，诸位也享了10年的清静。而今一个传人蠢蠢欲动，诸位便慌了手脚，乱了章法。今日与其说是为了江山社稷，不如说是来逼宫的。王少误会，臣不敢。臣不敢。都起来吧！谢王上。今日廷议还有何事？禀王上，臣与梁将军奉命追拿千国大逆白山水，然大逆狡猾逃遁，故来请罪。此事王后已经说与寡人知晓，梁连伏击在前，叶策冷追击在后，一同跟丢了大逆，是吗？回王上，事情经过确实如此。叶策冷追击有功，无罪。梁连惊动大逆，杖80。抽烟慎行。来，喝酒。哎，对了，你们可听说白山水大闹风鸣的事儿了吗？这个自然。今晨朝会上，西北虎狼军的梁将军，因为放走大逆，被重责80军棍。哟，80呢？打哪儿来呀？啊？这我哪知道啊？这要是换做我们呀，10棍子都吃不住呢。10棍，人家梁将军可是7境宗师。哎，不过听闻梁将军领刑之后也是受了重伤，那浑身呐血淋淋的。哎，行，不要提了，喝酒。哎。
现白山水。在哪儿？在鱼市附近。去鱼市。走，走。白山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就你这样的修为，也好意思冒充我？将军一人孤军无援，若要贸然追上，恐不是上策。告辞。白山水，两个白山水。此刻想来，那第一个出现的应该是假的。那人刻意模仿白山水剑意，却难免力道领悟不足，有些生涩。当时心急，竟未能察觉。若真如将军所言，真的白山水出现之后，竟只是带走了假扮之人，并未向将军出手。但说无妨。将军受罚不过一日，行动不便之际就有人出手，定是针对将军。然后那白山水出现，却未与将军一战。如果他想为难将军的话，只怕受伤的将军难敌其手啊。其中疑点重重，唯有一个解释，那便是那位假扮者并非是白山水所派。你是说，白山水反倒救了我？其实那个假扮者的修为难伤将军一指，而白山水的出现，似是不想有人冒充自己，与将军结怨。既然不是来杀我的，倒不如将计就计，找个机会见见白山水。之前樊卓一事，他成了我们的人情，我想可以一试。寻得白山水，或许便有可能知道第一个刺杀我的假扮者究竟是谁。你假扮我，只是为了想证明你与大恒为敌。是，
但我没想到梁莲即便受了伤，也还是很强。多谢你出手相救。我只是觉得你很执着，笨却执着。该证明的我都证明了，你该把孤山剑藏的线索给我了。即便是你拿到我的这份，你还是找不到孤山剑藏，你的线索不完整。另外一份，在梁惊梦手里。那个人已经死了，但他有传人。前段时间独孤侯和宋神书的死，都是他传人的手笔。你现在已经向我表明了立场，你只需要再拿到他传人手里的那份线索，我便与你交易。你话说得好听，但我辛苦一圈却什么都没得到。对于孤山剑藏这桩生意，我可以告诉你的就只有这么多。但如果你还有其他的生意，你可以随时来于氏找我呀。寡人闭关多日，朝堂上的一些事情，有劳我的王后了。啊，皇上能破入八境，亦是臣妾的心愿。臣妾要与王上一同破入9境，永世不分离。嘿，都来了，嘿，来挺早啊。他就是关中首富谢家那个谢长生吧？谢长生？啊，正是在下。哎，孙二师兄，你们那个半日通玄的丁宁呢？没来啊？小师弟啊，小师弟，再不出发可就赶不上祭剑试炼了。小师弟，半日通玄不过是机缘巧合，通玄快并不代表突破第2境的速度也快。一跃炼气，不过是白杨洞的美好念想罢了。孙二师兄不会是因为连自己也做不到，所以妒才吧？要是丁宁像岷山剑宗的净琉璃那样一跃炼气，那到岷山剑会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打不过他了？嗯，既然如此，谢大公子不如来下点彩头，赌一下
丁宁到底能否一跃炼气？太快了，不可能吧？好，那我就赌300斤。300斤，这么多呀！谢长胜，哎，姐，你站住！姐，你给我站住！姐，谢长胜，你就是这么挥霍家里的钱的？你以为你叫长胜你就逢赌必胜啊？他谁啊？他是我姐谢柔，名字很柔，但这人呢，一点都不柔。那他叫你谢长胜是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我原名叫谢长胜，但我觉得这名字太土了，就改名叫谢长生。你好大的胆子，竟然还敢给自己改名字！呀，姐，我不就是跟他们赌了一下吗？再说了，丁宁已经是半日通玄了，很有可能一跃炼气啊。他不过是一个酒铺的市井少年，他如果能够一跃炼气，我让他当你姐夫算了。姐姐方才可是说，若丁宁能够一跃炼气，你便让他做谢长生的姐夫。我们关中谢家人说话一诺千金，当然不会改变。如果丁宁真的能够一跃炼气，我必当信守承诺，非他不嫁。姐，姐，过来。大师兄，师弟。你就是丁宁？是我。听说你半日通玄，我刚跟他们赌了你一跃炼气呀。哼，我小师弟刚刚突破了第2境炼气，仅仅用了10日。姐夫，哎呀，姐夫，我？对呀，姐夫。哎呀，这个我姐刚才当众立誓，说只要你可以一跃炼气，就非你不嫁。所以你自然是我姐夫了。姐夫，你看看我啊，姐夫，你这玩笑开大了一点吧？这不是玩笑。你不要闹了。我没闹，我是认真的。行事武断，妄出非语，是我的过错，理应由我承担责任。我明白，有些人一诺千金，有些人是家族的信誉比生命都还要重要。可是我们之前并未见过，光凭一个别人都未必当真的赌约，未免也太偏执一些了吧？更何况，我听说谢家不是普通人家，你这么做，家里人应该也不会同意的吧？家里人那边，我会负责让他们同意的。关键还是看你的意思。这不可能，我不同意这样的提议。眼下最重要的是祭剑失恋，你还是不要有这样的想法。这件事情是我做错了，但是你可以不娶，我不会不嫁。姐，这次这事儿我办得不错，算是让你和姐夫行了见面礼了。师兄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参加试炼的弟子请跟我来。诸位，请。
就是何朝夕。除了吃饭如厕之外，他几乎把所有的时间都放在了修行上面。你在试炼里面如果能避开他，就尽量避开他。这是我父亲找来的黄庭金丹，这颗丹药可以直接让你突破到2境中品的后期，但是同样会造成很多不利的影响，你要小心使用。齐了。